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杨哥。有个朋友问，苹果6 Plus 指纹1.8伏没有了，怎么修？他通过检测呢，发现供电管下面的板层呢线断了。今天呢，杨哥带着大家从理论的角度分析一下，对于没有1.8伏的指纹供电，我们应该如何去维修？首先，我们打开图纸。这个机器呢有一个新制造的图纸，我们来看一下。电子图纸有新制造、维修宝典，包括 ZXW。ZXW 在修苹果时非常好，因为呢它错误率比较低。这个笔记本里面呢有一个新制造，我们找到它，打开。找到苹果6 Plus， 我们看一下它的原理图。先找一下这个苹果6 Plus 的电源 U1202。这个呢就是 U202 的电源，它的任务呢就负责供电。我们往下找看一下，大家注意看，这儿有一个 PP3V0 Maser， 它呢就是指纹的 3.0 伏供电，来自于我们这个电源勾18角。我们在使用图纸的时候呢，就一起来看一下它通用到哪里。我们复制一下这个3伏供电，在查找栏粘贴一下，我们向下查找，有了。大家看一下 PP3V0 Maser， 这个 Maser 呢，你理解为指纹就可以了。指纹的 3.0 伏供电，它有2路，一路呢通过这儿往下来，送到了 U2100。大家可以看一下 Maser 1.8伏 LOD， 也就是说通过这个降压电路产生1.8伏。那么这个 U2100 它就是产生1.8伏供电的一个管子。那么这个管子比较简单，U2100 它呢有4个角，A1 呢是输入， B1 呢是启动，也就是说只要电压过来它就启动。这个 B2 角呢是接地， A2 呢就是输出，比较容易理解。3伏的指纹供电送到这个 U2100 的 A1 角 B1 角，如果 U2100 正常，那么 A2 角就会输出一个 PP1V8 Maser， 也就是 1.8 伏的供电，通过 C2181 的录波 FL2133 这个电感，带 F 的电感一般的是保险电感，如果这个电感出现问题，我们可以直接用汉伊斯短接往这儿来 C2184， 大家可以看到它形成了一个派型录波器啊，录波之后就产生了 PP1V8 Maser COM， 它一个控制信号去哪里了？我们看一下。那么这个 1.8 伏的供电就送到了我们的指纹盘线接口8角。测量的时候扣上指纹按键再进行测量。
我们在实际测量的时候，如果你测不到这个1.8伏，你用图纸分析，你只要熟悉刚才我们讲的这个通路，就可以修出1.8。也有朋友说，我们可以直接从别的地方借一个1.8伏过来给他，但是呢，稳定性可能不好。那么这位粉丝的1.8伏，它是由于那个管子 U2100 降压管下面的主板断线，它那个呢比较简单，在下面飞线解决就可以了。下面呢，我们通过点位图来看一下。我们原理图分析的时候，一般的都是从产生开始到结束。那么我们用点位图来分析，可以把它倒过来分析，从结束往开始。首先呢，我们来看一下指纹接口勾2118，勾2118，点一下查找，勾2118。如果这儿不显示，说明你查的元件不存在。大家来看一下，放大一下，第8角已经找到。那么 PP1V8 Mesa COM 1.8伏的控制信号送到勾2118的8角。那么我们往回推，放大一下，这是一个接地的录播电容，变小，大家可以看到信号是从这儿来的。再放大，找到了我们刚才看的电感 FL2133。如果这个电感损坏，可以直接1角2角断接。那么再点一下电感的第2角，看一下信号从哪里来，找到了，再放大，这儿是一个 C2181 的录播电容，再往回推，到了 U2100 的输出角 A2 角。那么这个 2100就是一个降压管，那么它呢4个角，这个是接地 A 呢，还有 A1B1，这两个是连通的哈，一个输入一个启动。那么它主要是通过 PP3V0 Mesa 产生供电，使这个管子呢输出1.8伏。如果这个3伏测不到，那首先呢你要把3伏修出来，再往这儿修。如果3伏正常，1.8伏没有，那你要重点修一下这个管子是否正常。这位朋友把管子取下来之后，这个点掉点，挖了之后呢没挖出点来。那么如果掉点像这种情况，你也可以不挖，直接飞一条线出来引到这个录播电容这儿。引完之后呢，你要测一下，夹电测一下是否有1.8伏输出。如果有，那么说明你的故障已经解决。维修呢，它就像一门艺术，要想把这门艺术更好的呈现，理论知识是绕不过去的坎。越是高手，越发感觉理论指导的重要性。希望通过杨格说维修的理论学习，让大家在创造艺术时更加的轻松自如，有章可循，让维修不再那么难。关注杨格说维修，天天有抽奖。再见。